天大地大，选民最大，欢迎你回到向选民报告的现场。大家很热烈的讨论这个宋的参选的影响。事实上呢，我们从这个支持度可以看得出来啊，虽然马领先蔡有 7.5%， 宋加进来啊，但是宋的这12%到底从哪里来啊？不仅我们台湾这个，我想男女都关心了啊，李光耀都很关心。这样，这个郑胜兄啊，我听沈富雄昨天告诉我说，你认为宋楚瑜会当选？好，那现在认为宋楚瑜会当选其实非常少的哈，为什么？你认为很多人是投他，但是看好度并不好，并不认为他会当选。李光也不这样认为，大家不，我也不认为他会当选。为什么你那么强烈认为宋会当选？理由是什么？宋自己好像说，我从蔡英文拉5%，从马英九拉5%，我可能就会赢三足鼎立。但是事实上，他这边的支持度已经从蓝绿各拉了一些嘛，要再拉5%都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情。那为什么你们认为他会再各拉5%？我再度强调一次，宋楚瑜一定会赢得总统大选，为什么？他一定会当选。各位都忽略了一点，台湾的民众已经厌透了蓝绿恶斗，台湾的民众已经再不愿意看到蓝绿恶斗丧失了国家的竞争力，蓝绿恶斗把人民的权益丢在背后不去管，只为了争夺政党的版图，只为了争夺选举的胜利，不惜牺牲到国家的利益以及人民的权益，这是人民最痛恨的地方。如果各位忽略了这一点，那今年的选举一定会看走眼。我说李光耀总统，李光耀内阁执政，他在前不久已经对新加坡最近的总统选举第一次看走眼，这一次会再让李光耀第二次看走眼，这是我的预期。因为台湾人民的感受，只有我们走中间路线的人才可以真正贴心的感受得到。这个时候如果国民党以着屡次的高民调，遥遥领先的高民调来认为说自己稳当选，而且刚刚有人说国民党继续要打他的政绩牌，所以他能够赢得选战。如果国民党没有这个觉醒能力，还在打他的政绩牌，国民党稳输不疑。为什么来说？你马总统633的支票，你变成什么个样子，我就不用再数落他了。您又提出了所谓的跟着人家屁股后面的所谓的黄金十年，老实说，你的心意何在？再说，你就算连任成功，你的任期也只不过剩下4年0.7个月，你提出10年，你替谁再提出你的政纲，提出你的远景？所以马英九太不务实。再过来，这个时候拜托国民党不要再跟我们谈什么合作不合作，国民党要跟亲民党的合作时间是有的，在7月中旬之前，宋楚瑜都很希望能够支持马英九能够赢得连任。但是请问马英九有把宋楚瑜当一回事吗？宋楚瑜实在是看不下去了，他真正有心要帮忙你的时候，你不把他当一回事。宋楚瑜认为天下苍生已经忍受到蓝绿恶斗的这个苦狗，所以他必须要领导中道理性的人走出未来的中道理性的路线，这个是很坚定的。所以我在这里必须再强调，宋楚瑜一定参选到底，这点不要怀疑。所以国民党你好自为之，你也不必再来跟亲民党说要谈合作，怎么个合作法？真的对你也有伤，对我们也什么没有什么好处。我们有这个观众这个在 call in 等很久了，台北王小姐，王小姐请说。你好，台湾的民众已经厌倦了亲民党的吹牛吹嘘说大话，我们一定会让亲民党看走了眼。第二，我觉得这以为是新年代的新闻面对面的反马集团的集合。第三，我觉得有些名嘴是自己的内心已有偏见，自我膨胀，以尖酸刻薄面对面谈话的时候都是一副马英九你是谁呢，我觉得不应该有这种心态。谢谢。好，那么综合的冷先生，冷先生请说。喂，你好。是，我想请问一下陈委员，宋楚瑜当省主席的时候弄了多少国债？这点我想请他解释一下，多少文字馆是宋楚瑜盖的？宋楚瑜当省主席的时候，他只会花钱，砸钱，砸多少钱到各地地方政府去？亲民党要我赞成国民党的这个
不要跟亲民党和谈，谈什么？宋楚瑜要再败，我请问一下，宋楚瑜是要自杀还是怎么样？他不能退出政坛了，已经退出一次了，那现在怎么去？你要宋楚瑜讲出一句话啊，要是没选上，我就自杀，跳海哦，不要半夜跳海就好了，不要通知大家。好，好，永和的陈先，陈先请说。喂，请说。各位好，那个我第一个问题是大家都会肯定的，那就是今天如果李登辉出来选，宋楚瑜不出来，谁当选？我相信你们的答案都是一样。第二个就是陈振声讲说那个宋楚瑜一定当选，那从明天开始双赢就不要竞选了，就回家休息了。陈振声的这个脑筋呢、啊、跟共产党一样，他说蓝绿在恶斗，人家明明是在竞争，为什么叫恶斗呢？真正恶斗的是宋楚瑜，我们看他的那个脸上就在斗争嘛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那刚刚他提一个问题了，很有意思，就是说如果李登辉出来选，谁会赢？马英九赢嘛，因为李登辉一定会分掉蔡英文的票嘛，意思就是这样嘛。同样一个问题，如果苏贞昌也跟蔡英文出来竞选，谁会赢？如果今天说两个，那大家说苏贞昌不会，苏贞昌抢的票一定是那个未表态的，他抢不到这个蔡英文的票，大家会相信吗？这是很简单，你现在反，你反，就你现在扯半天，就说我们就事论事了啊。换句话说，你要问我，我认为这个老宋拉掉老马的票还是比较多了啊。这就是一个数学嘛，那只是说，那现在怎么办而已嘛，还是说，那宋的当然，如果按陈振声这样很好，就是说宋一会当选，那有这样的这个乐观信念很好。如果说，但是大部分人都不会啊，所以才会，如果宋真的会当选，没话讲嘛，那本来就只要当选人就不选了。现在怕的是说宋出来，他又没当选，然后呢又把马给拉下来。蓝军当然是有这个忧虑嘛，那对绿军来讲，他可能觉得这个很好啊，就是这样。今天同样的，如果你问蓝军，苏贞昌下来选好不好？我相信蓝军民调都很好啊，要联署，很多蓝军帮苏贞昌去联署啊。我曾经跟陈振声先生，我曾经要跟他打赌，我说我赌宋楚瑜一定第三名，如果三组候选人，你们赌了没？一定第三名嘛。那我在我赌，那如果第一名或第二名都算他赢，他占三分之二，我只占三分之一了。后来他讲说那个打赌开玩笑，那就算了，哈哈一笑算了。那他说李光耀在新加坡看走眼，这一次也会看走眼，我觉得不会。李光耀这一次我觉得他看对了。哦，因为要选出来才知道嘛。我倒是觉得这么多人里面，我们陈先生独具之眼啊，他独具之眼，他那个慧眼啊，跟我们看的不一样。那如果选票出来，宋楚瑜还是第三名，我不晓得宋楚瑜到底给你们讲什么，让你们对他这么信心，这么民调，而且不只是中时报民调，他说稳居老三，而是人家的三分之一。你说他短短三个月之内一定会赢？一定会胜选，哎，他怎么会？宋楚瑜是这点，我想请教一下，请教陈伟啊，是你自己对宋这么有信心，还是宋在内部跟你们讲，我一定会赢？但宋有没有跟你们讲，他一定会赢？我要发惊人之论，请说。当前的民调，通通不准。嗯，就如2000年的总统大选，一直到选举投票的前夕，马英九还发表了一份民调，说连战最高票当选。如同那年的民调一样准吗？绝对不准，我敢打包票。刚刚钟信兄曾经引用了情治单位的一个估票，他并不是用这样民意调查的方式，他是用访查的方式。老实说，这三组候选人只有我们在进行访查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在进行联署，进行联署我们必须要去拜托人家，我们拜托人家的回应我们非常的清楚。老实说，我们本来就知道我们一定会联署过关，联署的份数多少对我们来讲不是最重要的，最重要就是我们去拜托人家来联署，人家的反应是什么。老实说，这三组候选人只有我们掌握最多的访谈的访问，我是根据这一点来说。第二个，我根据历史观，我这个历史博士，我完全用历史观来看问题。历代的更迭原因很多，但是轨迹可以找得出来。好，我们要休息一下再回来。